于今天早上大概是在早上6点的时候，有民众有到前方这边有进行那个光难的部分。那我们就是有去跟他们宣导说，因为花莲县政府已经有公文，那此区已经为禁限制公告的区域，那提醒民众就是远离岸际，然后避免有危险的发生。那如果劝你不听的话，以灾害防救法，那会处5万元以上20万元以下的罚款。阵风的话，因为大概是在10级左右，目前是在大浪的部分，那已经有局势转为比较偏大的巨浪部分，那还是要提醒民众还是要多注意。